行南走北，各类杂货都有。前面的人有些眼熟。我有两个侍女，一个叫花娇，一个叫茴香。唐师兄果然好轻功啊，丐帮该当有少年人的朝气才对。公孙师兄是个温柔的人。人生一世，但求问心无愧。明月照何处，天涯有蔷薇。你去过的每一个地方，走过的每一步，就是天涯。我曾遇见过一个人，
羡慕那些不用开会的人。镇上有多少江湖人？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哼，那留你就没用了，杀了他，免得泄露行踪。饶命啊，饶命啊！去阎王殿讨饶吧。啊！恶贼，今日岂容你苟活于世？给我杀！
别告诉红渠是我把他养的小白狗染成了唐三的样子。